我去找你爸爸，让他来管管你妈妈。没用，我和我爸都掰扯不光了。那我们就分手。不分。只有我们没有关系了，他才会觉得查这件事情毫无意义。不分。给他打电话。两只手一旦分开了，就真变成永远了。那我打。 干嘛总说分手呢？你不觉得每次说是很伤人心吗？你知道我不是想真的跟你分手，可我们之间一直夹着你妈妈，而且她在无休止的挑战我的底线。秀云院长，一个四五十岁的女人，看上去挺富贵的，她带着好几个人过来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一心要调查小明的事儿。我当然怕给你们惹麻烦，所以我什么也没有说。他们从我这儿没得到什么消息，所以也就不走，说什么今天要在这儿歇一晚上，明天要去小明爸爸那儿。他们怎么会知道地址？ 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是有人在帮着调查，就连小明在上海都知道。现在正在查小明在上海的李家医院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安迪。我知道你也挺不容易的，但是你一定要照顾好小明啊。他不能受太多的刺激，他跟你不一样。你看这么多人去找他，别说做点什么，就是吓都会把他给吓个半死。你放心吧。 小明是我弟弟，我会保护好他，不让任何人伤害他。我知道查我的人是谁，我会处理。我去给我妈打个电话。包一凡，我要用我自己的方式解决这件事情。包太太您好，我是 Andy。 我现在跟包一凡在一起，我知道你已经去了岱山。啊，安迪，你好，你这么快就知道了？朋友说呀，这岱山很美，非要拉着我在这儿住几天，我就跟他们过来了。哎，安迪，听说你的老家也是岱山的，太巧了，真是太巧了。何必掩饰呢？直说吧，我知道前段时间您找了个金融高手帮您打理资产，不但做加了杠杆的期货。 还选择了更快捷的炒单服务。你调查我，我不用调查你。你说服我帮你做海外资产的时候，单据都给我看过。我也可以很直接的告诉你，我在海外的基金产业并没有随着我回国而结束。我想围着阻击你，太容易了。现在是北京时间晚上8:30，美国市场很快就要开，欧洲市场也正热闹。如果你和你的人在北京时间晚上9点钟还不离开岱山的话，我开始做你的对家。 你做多我做空，你做空我做多，你不用关心我会不会自己亏钱。我宁可自损1000，换你800。炒单加杠杆，真的太容易亏了。我可以保证让你在第1个小时之内亏掉1000万，第2个小时2000万，第3个小时4000万递增。如果你一天不离开岱山，我不光让你亏掉账面上所有的钱，我还可以加大杠杆，让你倒贴至破产。 从现在开始计时，以你每个小时打给我当地的座机号码为准。就这样。喂喂，疯了，简直是疯了！阿明，阿明，我不需要跟你妈妈讨价还价，鱼死网破，谁不会？ 我像是风箱里的老鼠，两头受气。我现在开始操作了，你是回避还是在这看着？随你。
Don't worry about it. Just do it. Yeah? Thank you. Bye.两个疯子！鲍一凡，你现在听好啊！你去给安迪做思想工作，我给你妈做思想工作。爸，我们又能坐得了谁的主呢？现在只能等他们俩谁先崩溃。不，是等我妈崩溃，等安迪心软。 我们这两个男人还真没什么用。不是啊，这我就搞不懂他们那么做是到底是什么意义啊！你妈为什么要去查安迪，把他挖个底朝天，对他有什么好处？啊，还有你，你们两个是在谈恋爱呀，又不是什么深渊死仇，我们家亏钱对他有什么好处？你妈不听他的，他就立刻下手啊！疯了疯了，真他妈疯了！鲍一凡。 你现在跟他在一块啊！我告诉你，我要你不惜任何代价拉电线也好，砸电脑也好，你要阻止他不能让他操作电脑。听到了没有？你回话呀你！我还真做不了这主。快滚！ 自杀式的袭击，就不怕把基金里的钱全亏损掉吗？到时候没办法跟投资人交代。哼，妈，别闹了。投资收益是按年计算的，就算您这边亏了本，安迪其他投资项目只要能赚平，就没有问题。这种事，您女朋友都能干得出来。 他还想不想进包家的门？哼，包家在他眼里就算是个屁。你不是在他身边吗？难道你管不了他？你们俩别合起伙来给我演戏，别给我演戏。我在包家眼里，也就是个屁。 去外面了，免得我在这儿让你为难。喂，你现在？ 跟包奕凡正在交往，你怎么一点都不顾及他的损失？我顾不了。你这手太长。您再次挑战我的底线。你不是最在意钱吗？你一个小姑娘，你心怎么这么狠？你有你在意的东西，我有我在意的东西。面对你的步步紧逼，我也没有别的办法。今天晚上我会盯着你，直到你离开岱山，回到你的家里。没错。 你现在电话号码显示你还是在岱山。我一时还离不开这个地方，所以固定电话和区号不能变了。我已经是在回去的路上了。啊，要不然我一会儿拍一下高速服务站的照片给你。好，现在不到11点，12点之前我等你电话。等等，你说。我作为母亲。 想了解儿子女朋友的家庭情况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。我不能理解，你为什么这么敏感，这么疯狂。你也应该清楚，经过今天的事，我是绝不允许你再进包家的门。切。
不要搞错了。你以为包奕凡爱你，就会站在你这边？他姓包，你伤害了包家，就是伤害了他。我知道，我已经做好了包子会跟我分手的准备。包奕凡他爸爸，对不起，包总，我并非有意。对于包氏的损失，我只能说抱歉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会？我非常的不愿意包太太一再的干扰我的生活。起初她以为我是魏国强的情人，跑到我工作的地方大闹，然后她不顾我的个人名誉，在这个圈子里胡乱打听。接着他又想利用我和魏国强的关系，完全不顾我的个人感受。我提出过抗议，但是没有结果。他现在带了一堆人到我的老家，要挖地三尺的调查我。我不管他跟包奕凡是任何的关系，我不认为他有这个权利。他必须马上终止。至于其他的事情，我只能说很抱歉，我暂时没有别的办法。看来这个电话我应该早点打给你的，啊？我太太那个脾气我知道啊，讲高于大，做事呢又随心所欲，从来不给别人留空间。这件事情，伯父支持你，啊？但前提是，你不能让我造成很大的伤害啊。好吗？现在精神怎么样了？现在才刚刚开盘，还没有造成太大的损失。不过最后的结果，要看您太太回家的时间了。哎呦，这开工已没有回头箭了。你接下来准备怎么办？我有个请求啊，你看能不能这样子，就是你在动手之前呢，能不能打个电话给我，让我知道我的钱要被割肉了。对不起，我不能答应您。对您太太不玩真的，就只有死路一条。今天我会撑到最后，哪怕是通宵，我也要看到她回到家。既然你已经下定决心了，我再怎么劝你也没用了。只不过呢，这为了你着想，我也为了我自己着想呢。我这边我有一个很笨的主意，啊，您听听看。好吧，那比方说呢，你已经知道我太太已经走出四个小时的路程了，那你就可以关掉手机，休息三个小时。那这个期间呢，我会帮你盯着。反正他三个小时也回不到原点，也变不出幺蛾子。等你养足了精神，啊，你再继续盯着，啊，汇报行程，两不耽误。怎么样？您的建议我会考虑的。那有缘的话，以后还是一家人啊，需要共同面对类似的问题，还会出现的。伯父这方面的经验是比你充足了一些啊啊。那个安迪，手下留情。虽然包子不一定理解，但我还是要谢谢你。好，那就这样了。你忙你的。